一起来看精彩短剧《晚风拂我意》故事解说。姜婉从小生长在单亲家庭，多年来一直和母亲相依为命，日子过得简单平淡。半年前，母亲经由他人介绍，认识了名叫赵强的男人，也就是姜婉口中的赵叔叔。自从第一次见面开始，姜婉就察觉到赵强看自己的眼神格外怪异，心里一直充满戒备。这天，姜婉正在房间里更换衣服，赵强没有敲门，直接推门走进了她的房间。姜婉又惊又怒，当场质问赵强为何随意闯进自己的房间。赵强立刻找借口辩解，称自己是来帮姜婉的母亲拿外套，并假意表示自己并不知道姜婉正在换衣服。事后，姜婉立刻将这件事告诉了母亲，直言赵强已经第4次在她换衣服的时候擅自进入她的房间，言语间满是委屈和不安。可母亲并没有相信姜婉的话，反而觉得只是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，还责怪姜婉不懂事，让她以后换衣服记得把房门锁好。母亲紧接着向姜婉倾诉自己的不易，坦言自己辛苦多年，终于将姜婉供到大学毕业。好不容易遇到赵强这样看起来踏实本分的男人，希望姜婉不要不懂事，搅黄了自己的婚事。随后，母亲转头叮嘱赵强，以后不要随意进出孩子的房间。赵强表面顺从，内心却毫无悔改之意。姜婉看着偏袒赵强的母亲，内心充满无助。她清楚母亲完全不相信赵强对自己图谋不轨，一时之间，她完全不知道该如何保护自己。陷入困境的姜婉偶然遇到了一位独自出门的老奶奶。老奶奶情绪低落，姜婉贴心上前询问对方是否身体不适，还关切地提议联系家人来接她。老奶奶向姜婉吐露心声，自己是被家里的小辈气得出门散心，家里的小儿子不肯结婚，大孙子也迟迟不找对象，叔侄二人都不愿成家，让她十分发愁。老奶奶闲聊间询问姜婉有没有男朋友，得知姜婉单身之后，瞬间心生主意。她觉得姜婉性格乖巧，样貌出众，年纪和自己的大孙子相仿，当即提出要给两人牵线介绍相亲。姜婉面对突如其来的相亲提议十分意外，但她转念一想，如果自己有了男朋友，或许能让心怀不轨的赵强有所收敛，不再肆意骚扰自己，这或许是摆脱困境的办法，于是便默认了这场相亲。老奶奶十分欣喜，立刻敲定了相亲的时间和地点，约定第2天下午2点，让姜婉和自己的大孙子在霍氏集团1楼的咖啡厅见面。第2天，姜婉准时来到咖啡厅赴约。另一边，老奶奶的小儿子霍晨渊也来到了咖啡厅。老奶奶见到霍晨渊后，立刻数落起他，责怪他身为叔叔，不懂得给晚辈做榜样，整日只专注于公司的并购和上市工作，对个人婚事毫不上心，还扬言如果霍晨渊再不结婚，自己下个月就继续离家出走。霍晨渊对母亲的催婚早已习以为常，只是无奈应声回应。姜婉见到对面的霍晨渊，以为他就是老奶奶介绍的相亲对象，主动上前礼貌自我介绍，坦言这是自己第1次相亲。姜婉看着眼前气场沉稳、气质成熟的霍晨渊，心里暗自感慨对方少年老成。而霍晨渊看着眼前软萌温顺、看起来毫无攻击性的姜婉，也对这个被母亲强行安排来相亲的小姑娘产生了一丝好奇。就在两人初次见面寒暄之际，咖啡厅里突然发生了冲突，有人当众闹事。姜婉见现场情况混乱，看不惯对方的恶劣行径，直接出声制止，还表示自己已经报警，店内全程有监控，让对方要么息事宁人，要么等待警方处理。闹事的人见状只能悻悻离去。这一幕被霍晨渊全程看在眼里，他没想到外表看起来怯生生、软乎乎的姜婉，内心十分有原则，底线坚定，还格外热心仗义，瞬间觉得这个小姑娘格外有意思。常年身处商界，习惯了权衡算计的霍晨渊，早已对复杂的人际关系感到疲惫。心性简单坦荡的姜婉，让他觉得格外舒心。若是和这样的人共度余生，生活会格外安稳省心。霍晨渊随即开口询问姜婉的年龄，得知姜婉22岁，刚好达到法定结婚年龄后，他直接向姜婉提出领证结婚的提议。他表示两人都是长辈介绍相亲，家里催婚的压力都很大，如果姜婉觉得彼此合适，就可以尽快领证，感情可以婚后慢慢培养，一切都可以遵从姜婉的意愿。突如其来的领证提议让姜婉彻底愣住，她十分震惊。两人相识还不到5分钟，对方就提出结婚，速度快得让她难以接受。姜婉内心十分纠结，她才22岁，还没有好好享受过人生，觉得这般年纪早早结婚太过仓促，当即表示需要好好考虑一番。霍晨渊没有逼迫她，只是留下了自己的联系方式，让姜婉想清楚之后随时联系自己。姜婉拿着联系方式，心里甚至忍不住怀疑对方是不是拐卖人口的骗子。姜婉还未理清相亲带来的冲击，回到家后，赵强再次找上门来。这次赵强特意提前出声告知姜婉自己已经敲门。
假意为之前擅自闯入房间的事情道歉，想要进门和江婉说几句话。江婉心存戒备，坚决不肯让他进门，让他站在门口把话说完。赵强随即告知江婉，自己和他的母亲已经商定好，下个月就去领取结婚证，届时两人就会成为正式的一家人。他故作亲昵地表示，自己一直把江婉当成亲闺女看待，以后江婉有任何事情都可以找他帮忙。江婉态度冷淡，直言自己的事情可以自己处理，不需要他插手。赵强见状不再假意亲近，放下带来的水果，言语带着隐晦的威胁，叮嘱江婉乖乖听话，声称自己不会亏待她。赵强的所作所为让江婉内心充满恐惧和绝望，她的脑海里不断浮现出最坏的结果，甚至产生了和赵强同归于尽的极端想法，彻底陷入了不知所措的困境。她心里清楚，就算自己把赵强的真实面目告诉母亲，母亲也不会相信自己。这些年母亲独自抚养他长大，吃了很多苦，他不忍心再让母亲为难。可一想到下个月赵强就会和母亲领证，名正言顺地住进家里，从此彻底失去安稳的生活，被赵强肆意骚扰，江婉就无比焦虑。他知道自己再也不能坐以待毙了。走投无路的江婉想起了霍晨渊留下的联系方式，犹豫再三后，他主动拨通了霍晨渊的电话，询问对方之前提出的领证提议是否还算数。霍晨渊收到江婉的答复后，立刻回应提议作数，让江婉1小时后在民政局碰面，同时让身边的助理和工作人员全部散去，直言自己即刻要去办理结婚手续。周围的下属都十分震惊，纷纷疑惑霍晨渊结婚的对象是谁。1小时后，江婉和霍晨渊准时来到民政局办理结婚登记，顺利领取了结婚证。拍摄结婚照时，江婉看着身边的霍晨渊，内心满是错愕。她想起老奶奶说对方和自己年纪相仿，可身份证上的年龄分明比自己大了10岁。就在两人领证结束后，霍晨渊的奶奶拨通了孙子的电话，询问他前往民政局的缘由，疑惑他到底和谁结婚。江婉接过电话，主动向老奶奶说明情况，告知对方自己刚刚和他的孙子霍晨渊领证结婚了。老奶奶瞬间彻底懵了，连忙确认情况。原来老奶奶当初安排江婉相亲的对象是自己的长孙霍衍之，也就是霍晨渊的侄子，而江婉阴差阳错，直接嫁给了相亲对象的小叔霍晨渊。这场意外的乌龙让所有人始料未及。江婉原本要成为奶奶的孙媳妇，转眼就变成了奶奶的儿媳妇。霍衍之也联系了霍晨渊，无奈吐槽自己的小叔孤寡多年，如今居然和自己抢相亲对象，质问他身为长辈是否体面。江婉得知全部真相后，满心慌乱，立刻向霍晨渊提出离婚，希望趁着民政局还没下班，赶紧解除这段错误的婚姻，恳请霍晨渊大人有大量放过自己。可霍晨渊直接告知江婉，霍家有家规，明令禁止离婚，只许丧偶，只要领取了结婚证，江婉就是他合法合规的妻子。江婉依旧不死心，试图劝退霍晨渊，不断细数自己的缺点，坦言自己毛病很多，睡觉爱说梦话，抢被子，饭量很大，花销很高，还是金牛座，脾气极差，生气时会摔砸东西。他本以为说出这些缺点后，霍晨渊会主动提出分开，没想到霍晨渊全部坦然接受。他表示自己睡眠质量极好，不怕吵闹。霍家家境优渥，从不缺钱，自己是巨蟹座，性格温和，就算家里的东西被砸坏，也会立刻买新的补上。霍晨渊淡定包容的态度，让江婉甚至怀疑对方的精神状态。随后，霍晨渊告知江婉，玉水湾1号别墅是两人的婚房，让他当晚就搬过去居住，房子密码设置成了他的生日，缺少的物品可以自行购置，还特意留下助理，方便江婉随时对接需求。江婉看着眼前的一切，内心无比感慨，自己前22年的人生一直平平淡淡，循规蹈矩，从未想过自己会在1天之内经历相亲、认错人、闪婚一系列离谱的事情，仿佛拿到了戏剧里的特殊剧本。与此同时，江婉家中，赵强正和江婉的母亲商议后续的生活安排，两人商定下个月领证之后，就把江婉的房间腾出来改造成书房，供赵强工作使用，让江婉暂时睡客厅的沙发。赵强还假意画大饼，声称自己很快就能攒够钱，带着母女俩搬去大房子居住。江婉母亲对此深信不疑，欣然答应了这个安排。等江婉回家后，母亲和赵强将这个决定告知了他。江婉得知自己要被赶出卧室，睡在没有遮挡的客厅后，瞬间无比愤怒，当即质问母亲是否同意这件事。得到母亲肯定的答复后，江婉彻底心寒。她清醒地戳破了赵强的谎言，直言赵强只是工厂流水线的普通工人，年近40，连房子首付都凑不出来，根本不需要专属书房。所谓的买大房子只是随口画的大饼，根本无法兑现。赵强被戳破心思后，立刻假意辩解，想要缓和气氛，伸手想要触碰江婉，
被江婉立刻躲开。母亲见状，不仅没有察觉异常，反而责怪江婉脾气差、不懂事、不懂得尊重长辈。就在江婉和母亲争执之际，赵强当着母亲的面故意伸手搀扶江婉，趁机摸了她的腰。江婉瞬间爆发，大声告知母亲赵强的出格举动，控诉对方公然轻薄自己。可赵强立刻装作无辜，辩解自己只是担心两人争执起来，好心搀扶，一直把江婉当成亲生女儿，从未有过歹心。反倒是江婉多想，误会了自己。母亲看着两人争执不休，瞬间情绪崩溃，哭诉自己多年独自养家的辛苦，好不容易遇到未婚未育、顾家踏实的赵强，希望江婉能体谅自己，不要处处针对赵强。江婉看着彻底偏袒外人，从不相信自己的母亲，内心彻底失望透顶。她没有责怪母亲的愚昧和不理解，只是不愿坐以待毙，任由赵强伤害自己。争执过后，江婉把自己关在房间里，任凭母亲在门外不停敲门劝说，始终没有开门。母亲见叫不动江婉，只能无奈离开。赵强则在一旁假意安慰，声称孩子长大有脾气很正常，过2天就会好转，让江婉母亲不要放在心上。离开家的江婉直接来到了霍晨渊的豪华别墅。走进别墅的那一刻，江婉无比震撼。别墅的客厅比自己整个家还要宽敞奢华。霍晨渊回到家后，发现江婉没有准备睡衣，便贴心告知江婉可以暂时穿自己衣柜的衣服，衣柜右侧第2个抽屉的衣物可以随意取用。江婉连忙道谢，表示自己第2天会购置新的睡衣。霍晨渊则告知他，第2天管家会送来各式各样的女士睡衣，无需他费心。独处的环境让江婉格外紧张，看着气场强大的霍晨渊，他忍不住胡思乱想，担心两人领证当晚就要同房，内心又慌又乱。霍晨渊察觉到了他的紧张，看出他内心的不安，温柔告知他可以安心休息，自己不会打扰，只是贴心提醒他注意保暖，不要感冒。临走前，霍晨渊察觉到江婉独自在陌生环境会睡不踏实，特意告知他，若是半夜做噩梦或者有任何需求，可以随时喊自己就在旁边房间。霍晨渊的细心体贴，让初次见面仓促结婚的江婉莫名感受到了满满的安全感。第2天清晨，江婉早早起床，为霍晨渊做了早餐。霍晨渊看着造型别致的太阳蛋，随口调侃了一句。随后他郑重告知江婉，别墅里配有专业的保姆、厨师和佣人，无需他操劳任何家务，他只需要安心生活，保持开心，肆意花钱即可。所有生活琐事都有专人打理。就在两人安稳相处之际，江婉接到了母亲的电话。电话里的母亲语气虚弱，哭诉自己自从江婉离家出走后，整夜失眠，血压飙升，身体状况极差，医生告知再郁结下去需要住院治疗，苦苦哀求江婉回家看看自己。江婉得知母亲身体不适，内心十分担忧，满心愧疚，以为是自己赌气离家才让母亲身体变差，可她不知道，这一切都是母亲和赵强联手演的戏。挂断电话后，赵强还在假意担心江婉的母亲，感慨装病骗江婉回家不太合适，母亲却不以为然，认为只要能让江婉回家，一切都是为了孩子好。心系母亲的江婉当即决定回家探望。霍晨渊察觉到她的情绪低落，且提及继父赵强时满是恐惧，主动提出陪同他一起回去。江婉担心母亲得知自己闪婚，嫁给大10岁的霍晨渊后会忧心过度，再三恳求霍晨渊暂时隐瞒两人的婚姻关系，假扮自己的男朋友。霍晨渊无奈应允，从合法丈夫暂时变成了名义上的男朋友。两人回到家中，母亲和赵强立刻热情迎接。饭桌上，赵强刻意打探霍晨渊的工作和家境，得知霍晨渊暂无明确工作，在家待业后，立刻满脸轻视，当众炫耀自己在霍氏集团旗下的工厂上班，自以为高人一等，言语间不断贬低霍晨渊，嘲讽他一事无成。霍晨渊全程淡然应对，没有丝毫辩解。用餐过程中，江婉为了防止霍晨渊不慎说漏嘴，频繁用投喂食物的方式堵住他的嘴，不停给他夹菜。一顿饭结束后，霍晨渊以江婉需要取回行李为由，提出带江婉先行离开。赵强见状立刻阻拦，坚决不让江婉离开，想要强行将江婉留在家里，言语态度十分强硬。江婉母亲见状连忙打圆场，叮嘱江婉在外注意安全，随时可以回家。两人顺利离开后，赵强满心不甘，看着两人离去的背影，暗自揣测霍晨渊的身份，觉得对方气场绝非普通无业青年，内心充满疑虑，当即决定悄悄跟踪两人，摸清江婉的居住地址，笃定只要掌握住址，就一定能再次拿捏江婉。离开家后，江婉满心愧疚，向霍晨渊连连道谢，感谢他帮自己圆谎，配合演戏，还为自己擅自降级他的身份道歉，承诺以后一定会正式向家人介绍他的身份。霍晨渊故作玩笑，
调侃下次想要堵住他的嘴，可以换一种方式，无需这般辛苦投喂。暧昧的话语让江婉瞬间脸红心跳，无比羞涩。另一边，一路跟踪的赵强亲眼看着两人走进了顶级富人区，瞬间无比震惊，完全想不通普通的江婉为何能住进这般奢华的小区，心里越发疑惑，执意要查清真相。与此同时，别墅内霍晨渊的奶奶突然到访，江婉看到突然出现的奶奶，误以为家里进了陌生人，受到惊吓，下意识扑到了霍晨渊身上。奶奶看到两人亲密的模样，瞬间了然，彻底放下心来，还笑着调侃两人感情亲密，彻底打消了自己当初被截胡的不悦。奶奶坐下后，主动和江婉谈心，坦言霍晨渊能力出众，孝顺稳重，唯一的缺点就是常年忙于工作，身边无人照料。如今遇到江婉，是他的福气。江婉看着慈祥温和的奶奶，内心暗自感慨，这场阴差阳错的闪婚，或许是上天安排的缘分。深夜，不死心的赵强拨通了江婉的电话，语气嚣张地质问江婉身处何处，追问她身边的男朋友到底是什么来头，勒令江婉立刻出门跟自己回家。江婉谎称自己在朋友奶奶家暂住，赵强根本不信，言语粗鲁，执意让江婉现身。奶奶见状主动接过电话，故作落寞地表示自己独居豪宅，十分孤单，多亏江婉前来陪伴，才让自己的生活多了几分热闹。赵强听后，误以为江婉只是陪着独居老人暂住豪宅，没有任何靠山，便放下戒备，假意叮嘱江婉不要过多麻烦别人，尽快回家。随后挂断了电话。挂断电话后，江婉终于松了一口气，满心感激霍家人全程配合自己演戏。奶奶看着乖巧懂事的江婉，满心欢喜，贴心叮嘱她，这里从今往后就是她的家，无论遇到任何麻烦，都可以和自己和霍晨渊倾诉。随后便贴心离场，给两人留下独处空间。可两人刚送走奶奶，一直潜伏在小区外的赵强就突然出现，拦住了江婉的去路，强行拉扯江婉，执意要带她回家，态度蛮横，不肯放手。霍晨渊立刻挡在江婉身前，冷静警告赵强，若是继续强行拖拽他人，自己会立刻将他强行掳人的监控证据交给警方，让他承担法律责任。赵强依旧嚣张跋扈，仗着自己年长，丝毫不怕霍晨渊的威胁，还出言威胁要状告霍晨渊诱拐少女。双方对峙拉扯间，赵强不慎受伤，却依旧不肯退让。危机解除后，霍晨渊看着受惊的江婉，温柔俯身想要背她回家。江婉起初还在逞强，表示自己可以独自走路，最终还是顺从地趴在了霍晨渊的背上。霍晨渊温柔告知江婉，自己从未背过女孩子，让她抱紧自己，若是摔倒概不负责。简单的话语却让江婉内心倍感温暖，她满心愧疚，觉得自己屡次给霍晨渊添麻烦，承诺日后一定会好好补偿他。霍晨渊闻言，顺势调侃让他给自己上药当做补偿。暧昧的氛围再次蔓延开来。回到别墅后，霍晨渊原本还有工作需要处理，打算先行离开，可刚起身就被江婉下意识拉住。经历过赵强的骚扰和威胁，江婉内心充满恐惧，极度害怕独处，哭着恳求霍晨渊不要离开，不要让自己单独待在房间，再也不想和赵强单独相处。看着满心恐惧、脆弱无助的江婉，霍晨渊瞬间心软，温柔安抚她的情绪，承诺自己不会离开。他耐心询问赵强过往的所作所为，郑重向江婉保证，往后绝不会再让赵强有机会伤害他分毫，会永远护他周全。